大家好，我是老师。接下来我们来看1号选手猫咪，它跑到终点会停下来，最主要的原因其实是因为这一个重复直到碰到终点，当它侦测碰到终点，它自己就会停下来。例如，我们开始给它玩一下看看。元神踢踏。OK， 那控制项里面的这个停止全部，我们把它改成这个程式，这一块又有什么作用呢？我们把它加在这边，其实呢没有加这一块，它一样碰到终点它会停下来。那加这一块的目的，最主要是我这个程式串到这边，我后面没有要再加任何东西了。第二个，我希望在这个程式串在这边，我再加其他的程式积木之后，例如我们在事件这边加入一个广播，当猫咪赢了，然后我后面没有要再加东西了，我就把这一块加进来。第三个，如果我今天没有加这一块的时候，会影响到程式的运行吗？会影响到它广播猫咪 win 这个吗？其实也不会，我们可以来试试看。元神踢踏。OK， 这样一样不会影响到整个程式的正常运作。